土豆炖茄子，撑死老爷子，还是有点淡。可别装犊子了，一会儿又挨收拾了。行行行，我不说了，我着急玩游戏。赶紧报上场上。着急吃饭，我着急吃饭。这咋吃啊？还犟嘴，没给你倒狗盆里就不错了。那就吃两盘猪，这么吃。